我们先看一下，如果说您那个微软的账号还没有，您可以直接打这个 OneNote， 从这边哈 ，O N E N O T， 所以 OneNote 跟我们刚刚那个另外这个 OneNote 一样的念法了哈，但是不一样。好，你进到这边之后呢，你就来这边先注册一个就好了，有没有？登录这边你先注册一个，那相对的 Evernote 也是一样。好，点进来。好，就麻烦您先利用一两分钟，稍微注册一个账号，这里有登录。当然 ，Evernote 的部分它目前是有就是两个方案的哈，就是有付费的跟免费的，应该说三个了哈。付费它有三个方案。好，那 OneNote 部分目前应该我记得好像是两种而已，好，只有两种。但是呢，免费的应该就够各位刚开始的使用。好吧，那就麻烦各位您先来注册一下咯。